画图的一些技巧。那一天考试的时候，他就因为我是坐最前面，他就跑过来说：“啊，你怎么坐前面？”他就整个把我桌子移到最后面去。然后其实我也不晓得为什么。然后后来他就说：“你就是坐后面，你坐前面根本就不想过了嘛。”那我在整个座位移到后面的时候，其实我才体会到说他的用意。你可以看到其他人的图，你知道那种你已经在上色了，别人还在打铅笔稿，你就会心里就会觉得稳了，不要紧张，因为其他人绝对画的比你慢。所以说这是一个技巧啦。以后如果说可以的话，尽量往后面坐。那尽量就是说不要只坐前面，你的图就被人看了，然后你根本不晓得自己画对，或者是说不晓得其他人的一个进度在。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对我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帮助。那再来就是看一下还有什么，再请一个例子。这是103年的铺地。那其实我画的东西也都一样。那我刚讲的就是说，在左上角基地分析上，不要只是风啊太阳，你要去把整个外部环境去把它给融入下来，然后去跟你的设计是有关系的。那其实这边其实要强调的一个重点是，题目的基地范围只有在这里而已，可是你却要画再出去一点，你甚至要把后面的社区打开来，串到这边的道路，那这边的部分你也可以串过来到这边的河岸。其实我要讲的就是说，不要只做基地内的事情，基地外的环境是非常重要的，那绝对是跟你的配置有关。那再来就是说，一定要先画虚空线。那像今年的这个考试，我的解题其实就跟我刚那一张图一样，我只是画了一个坡道，跟把廊道再把建筑物串联起来。那还有就是说，如果遇到那个等高线有坡地有等高线的题目的话，不要去动到线，你的建物配置尽量就是在等高线之间。那我觉得这个是尊重环境，老师要考就考你怎么解，而不是说你在整个就是当平面在画。那再教各位一个技巧，就是说，其实铺地有时候它的那个基地非常大，那你画你也画不完，你就很简单就跟他讲，我分2期开发，或者是减量保留。我在今年的104年的题目，我就是这样子写。基地分析，我上面用红字，而且写得很大，2期开发，然后保留，我就是这样子。第一个，你不用画太多东西，你就画一堆树，对不对？你保留，你尊重环境，尊重生态，那也表明了其实你是对环境的一种尊重。所以说，我觉得这一招是很好用，那给各位参考。以上，谢谢。那谢谢阿雄建筑师。那我们今天请最后一位压轴，我们的运贤建筑师，他今年也是考上那个建筑师。那运贤哥在台北有成立一个 K 图会，那因为就是廖建筑师有说今年要请厉害的建筑师，所以就是特别请他就是来为我们分享这样子啊。因为原本要做台铁，可是那个电缆线断掉，所以他刚刚开卡在交流道这样子。对，好，那
实我有带了20份的东西来，现场好像可能有超过80位的朋友这样子。然后其实我是去年考过建筑设计跟福利的，所以今年的题目我并没有做很深入去详答它。那我先发一个东西好了，那大家就大家互相一起拿着看。基本上总共有3份，第一份是那个我的建筑计划的列表大纲，还有我的思考流程。那另外2份是小弟我之前画了2张建筑设计的大图的缩影这样子，给各位参考参考。那就大家可能会不够，那就2人看1张这样讨论嘛这样。然后先闲聊一下，就是我的大学设计其实并不是那么好，所以我很清楚到底如何从不好的设计变成一个还算可以看的设计的这个心路历程会是什么？那现场有考超过1轮的吗？我会说很认真准备，但是4年内没有考过建筑师的，第5年以上的请举个手好不好？1个、2个、3个、4个、5个。那其实各位都还蛮幸运的哦。其实我从第1年就有认真准备，然后第2年也有认真准备，第3年发现还是考不过建筑设计之后，我就补习了。然后第3年补习的时候，我就问台上讲师说：“老师，请问你第几年考过建筑设计的？”他说：“我好像是第7年。”那我心里面 always 就是，我才不要第7年才考过建筑设计。但我也是第6年才拿到建筑师执照的，所以有时候其实这些过程有时候不是如你想要的那么顺利，但有时候搞不好也会如你想要的那么顺利。我觉得其实考建筑设计或土地大概有1/2的比例是考场的运气这样，所以可能没事就多烧香拜拜，或者是多做点好事这样。那其实李彤跟我说1个人只有10分钟，这份简报其实有很多页的，算是因为我之前有跟别人分享过到底我的建筑设计跟建筑计划是怎么去做到的。那我尽量最快的速度来把它带过，只希望开始不要结束。对，我们有一个 FB 叫做 K 图会，如果各位有兴趣，要可以加入这样的一个社团，因为我们都会在里面播一些上课的资料，或者是大家转载一些有关建筑设计或建筑计划的一些想法，或者是给上面发表一些抒情文章，大家都可以来一起分享这样子。好，这是我下一张。其实建筑设计有分2个东西，我觉得一个是建筑设计，跟建筑计划。那其实讲白了，这套题也是这样子规范的。那到底建筑设计是什么？建筑设计其实我觉得很重要，就是你的平面配置图，大概可以展现你建筑设计的至少占了7、8成以上的分数。当然你说平面配置图还没有办法完全表达设计，因为还有比例、口透，甚至一些大样详图之类的。那基本上我还是觉得平面配置图最重要，所以我这个流程其实是在讲平面配置图要怎么去思考，怎么去画，怎么去因循一些逻辑，可能会比较好，让老师觉得你平面配置图是 OK 的。然后主要有分其实就5个架构啦，就是第一个你要有先主轴线主架构，免得你的图才不会觉得让人家觉得很脏乱这样。第二个是你要分群分区的概念。那分群分区跟动线序列是我认为敷地跟设计都很重要的一个基本观念，就是你必须在你的基地内上面有各个群，无论是其实只是你的室内设计、室内空间，其实也会有分很多个群。譬如说这边讲台、这边座位，后面是所谓的可能是餐厨或者是上厕所的地方，还是会有3个群，更何况是一个这么庞大的基地。如果你的分群分区不够清楚的话，其实老师会对你的设计能力打一大问号。那有分群分区之后呢，会有动线序列，因为你必须把你所有的空间都串起来，不然你的空间一定会死掉。好，那基本上在建筑设计里面还会有你的一个平面的造型架构。其实平面虽然说我们是以机能取向，但是如果你的平面看起来很有一个设计感的 sense， 那或许你的得分能力应该会更好。那当然，这个造型架构跟你的空间机能的使用情况，必须在当中做调和，你的
顾其一失其二这样。那最后其实我的最后一个就是机能组都是小的，一个是大的，一个小的。那小的是什么？譬如说你的楼梯尺寸，譬如说你的扣的尺寸，又或者是你的一些比较基本的动线的尺寸，不要太超过，就是不要一个楼梯只有75公分宽这样子，感觉就是非常的拥挤。这个就是主架构线，就是我找了一个例子，我觉得蛮好，就是它左边可能是一个它天马行空想的东西，然后右边就是它规划了一个公园。那所以他在想左边东西的时候，其实并不会想到，这个线条是什么，这个框框是什么。但是当他再把机能放进去，所有机能是什么？你要主工厂，你要有活动草坪，你要有行动线，这些属于机能的。他在画左边的时候，我猜可能不一定会有这样的想法。但是当他把机能放进去的时候，必须要吻合左边的图形。那这样你看右边是不是就感觉很有设计感？可是左边只是一个比较天马行空的一个主架构线的一个设置这样子。那再来就分群分区了。我们每次做设计，大学的时候都会被老师要求说，你的台南市的整体区域是什么？然后想说我只要做一个住宅，你就要去分析这个台南市到底是为什么呢？那后来我想了很多年，我想到一件事情，我想到一个想法是可以解决这件事情，就是你不要把自己做小了。今天这个咖啡厅，他有把自己做小，他可能没有，因为在场的人可能并不是来喝咖啡的，在场可能是因应不同的活动，所以来这边有一个召集。那他下面喝咖啡，我们上面有办了一些讲习会这样子。所以当他要设这个场地的时候，他可能要思考什么？哪边可能会有什么学校？哪边可能会有一个文艺中心？哪边什么？所以他觉得在这个点适合做这件事情。那代表说他不要把自己做小，也就是你的基地最左上角那个图，你必须思考到底你的区里面有什么，我跟他的关系是什么。那最简单的方式就是我跟他之间会有shuttle bus 或是脚踏车或是怎么样的动线去做安排，让你的空间跟别人空间会有某种程度上面的连接，让你的空间不要死掉这样。然后再来就是造型组构，其实这个是101法则所说的，就是当你还在最左边的状态时候，就是一个空间这个空间，它就只能够做一件事情。那当你想要让它复杂化的时候，就变成你要花12个空间做这个事情。那当你功力比较提升到境界的时候，你可以发现，其实你就是做的空间，但是它可能可以同时存在3件事情。它是3个框框，但是有12个小空间，可以让它产生不同的活动，而且在必须的时期的时候是。它可以打开成大空间这个样子，然后这个是造型组构的一个比较大的5块的箱体。其实我最喜欢用的手法是5块的箱体，因为我觉得这样可能创造出你平面的美感。那这样子的箱体其实机能还没有进去，你单纯只是大区块的去让它凑成一幅好像美美的画。其实我觉得建筑平面如果要好的时候，就是一开始你把它当画画，然后丢一个空格、三角形、圆形什么的。丢完之后发现好漂亮，再开始丢你的人行道，丢你的开会空间，丢你的住户空间，丢你的农场，丢完之后瞧一瞧，发现好像机能又很合理，这样代表说你美感有达到，你机能有达到，那么恭喜你，应该是一个还蛮不错漂亮的设计。然后再来就是当你把你所有的空间都丢进去之后呢，就把它串起来。如果有空间串不到的话，代表说那空间会死掉，不合格的。又或者说你的走到底发现是一个大胡同死路，你必须360度走回来，那么这样也都是一个比较不好的设计。所以你要思考，东西放完，机能放完之后，是不是有办法转一圈回来，让它串起来的空间。然后再来就是这个也是空间序列，但是我要强调是一个空间的公用性，就是当你排完序列之后，你可以来检查一下是不是有一个空间需要一个比较大的容纳人的地方，譬如说以前就小学加一，就他要你画一个很大的集会堂，然后你就发现这个集会堂放下去就几乎都快要基地线贴着基地线的是一件很可怕的事情。那就可以思考说，是不是我可以用空间共用的手法去解决这个机能的活动，这个机能的需求这样。所以我觉得右上角其实就是有一个演讲厅，然后有一个很大的走道。在必须的时候，他可以把那面墙打开，让走道都是坐着听众的一个机能使用，这样可以解决他300个人的
座位，但是却只使用200个人的基本配置而已，因为走到必须的时候，会变成所谓的座位区这样。然后这个机能足够小，就是当你已经有大致上的雏形去做配置的时候呢，你要去微调，譬如说你电梯、楼梯服务和你的厕所塞进去之后，会不会觉得怪怪的？那右边其实这个是比较建筑师为应该说设计为本位的一个，其实98年的练习，就是我一开始想完的时候，我就做，因为他说就是一个企业的员工休闲训练中心，所以我就打以 BMW 为一个企业形象，然后把里面做的像一个什么一个马达或是一个引擎这样的。然后呢，当2个圆已经凑上去之后，你会开始思考，那我东西放进去再微调，是不是可以用怎么样的方法把它凑比较好看？然后左边这个其实是某位老师出的题目，然后它左下方是一个旧的日式住宅，右边是一个旧的4层楼的民宅。那我有做一点新的东西，那整体意向就是我希望用我设计的空间去包围这一个左下方的旧的日式住宅。那当然我画了几个弧，然后当然看起来很好看之外，那我该如何把我记录丢进去？就是小精灵编完之后，就是再微调，把它调到像还算空间使用上顺跟合理这样子。那接下来呢，其实就要讲的是所谓的建筑计划。其实你有了建筑平面配置的基本功力之后呢，希望各位也有建筑计划的一个思考的一个面向。那建筑计划其实我分为3大面向，一个是基地环境，一个是业主需求。那我觉得最难也是最不太需要在这个时期去练的，就是所谓的建筑师的想法回应，因为我觉得这个可能需要一点时日去磨练。那小弟我其实也没有磨练很好。那基地环境不用多提，就是基地环境。业主需求，其实我在这边有一个小小的跟各位分享说。业主的每一个字，希望你都可以去尽力达到。换句话说，就是你在题目上面他所说的任何一个字、任何一句话，你都要想办法做100%的回应。那你说看我投零那么多字，我每个都回应的话，不用做设计的，没有错。当你每个都用同等的重要的眼光去看它的时候，其实你一定会不知道从何着手。所以你要知道哪些课题是重要的，哪些课题是不重要的。好，这基地环境的分析就是我们不要把自己做小。当你在做一个计划的时候，你要去思考别人跟我这个空间关系是什么，我做了什么可以跟别人做相同程度的回应跟连接，这样。这个是一个台北的2050年的一个计划，那我觉得它在分区分线序列上面是做的蛮好的。虽然说它不会跟市民大众讲求这8个字，但是我觉得你在看它右边这个配置图的时候，其实它都在做它区块的规划。做完区块规划之后，想办法把这些区域都串起来，这样你的所有空间才会活络，才不会死掉，才有办法做一个自给自足的经济能力的发展。啊，这个是之前我出的题目，那在高雄我请他们玩。好，那其实这个就在讲说基地分析里面有一个老树，就是住宅，有公卖局，有仓库，对不对？一大堆，那都不要去放过它。所以不要放过它，只说对于老树你的想法是什么，你会思考；对于左边的公卖局想法是什么；对于下面仓库你的想法是什么；对于所谓第3传区你的想法会是什么？你要去思考，而且其实每一个点你可能都可以写个300到600个文字去做回应。当然这是平常练习，不可能经常这样子。而且你练习久了，跟你说，其实10招里面就那8招你需要学就好了，进考你也不需要再去拿其他招，因为历届考古题其实不是老树，或者是旧住宅，或者就是那些船啊，那些河啊，就没有。好，所以基本上我的基本的规划主轴就会是，右上到左下这一个是要串起来的主入口，用老套当主入口，然后左边有2个横杠的是要串起左右，然后下面还有一个老树跟第3传区，我把它当做我的一个组合线主工厂，所以其实。你在做基本规划的时候，就要知道自己哪一个地方是第1区，哪个地方第2区，哪个地方第3区，然后有空间层次的明显。其实这个例子就跟我们以前的一样，就是你前面一定会有一个叫三什么的那个3项，然后有一个看那个叫什么，我忘记了。不是，就是庙宇中间嘛，然后前面可能山脚下就已经会有个庙的牌坊，这样是叫牌坊吧？反正就是
有一个牌坊，我想说上面有座庙，然后进来又有大门，大门有前广场，然后可能经过几进之后有个后来那个后院这样子，其实也跟我们那个什么北京的故宫很像，从前面一直走进来会经过好几进，然后到最后是一个小桥流水的后花园这样子，所以每个空间都有它自己的一个主轴跟规划。好，那再就是刚刚说的业主需求，就是大课题需要大回应，小课题就是小回应，而且是你每一个课题都要有回应到。那我相信你就是万中选一的高手了。那刚刚提到一半，就是到底课题要怎么回应？你如果觉得东北季风很重要，疯狂去回应，那你铁定没有时间再去做其他事情。如果你觉得旁边有一个热市场很重要，然后就为了热市场做很多回应，然后就没有去顾虑其他事情，那也是很可惜的事情。那基本上我把建筑计划的课题分成4大项，那等等会有第5项。这4大项是什么？第一个从我精神，第二个就是一定要有环境呼应，第4个就是所谓的建筑设计。所以假设你考了2、3题一直都不过的话，有一个原因是你在做什么？你可能是在做你建筑物的本体，你忽略了其他更重要的课题应该是什么。所以你把建筑做得很炫、很酷、很好看，立面很独特，可能你甚至跟周遭的不吻合，就是我所谓的基地吻合或是都市面不太相容，又或者是你设计做很炫，但是你的机能也还好，但是就是好像跟你周遭没有任何关系。那这是在做建筑设计，然后上个层级要做环境呼应，就是你周边环境有什么要去呼应它。那在上个层级是都市呼应，就是你必须思考这个都市的一些历史发展脉络流程。然后最后一个其实是很重要的，叫场所精神，就是你必须要延续这个基地之前就有的记忆的延续。其实这句话是什么意思？讲白就是，假设今天有个建筑案叫做台北火车站，无论改建或新建好了，如果有一个建筑师提出来把它整个产品盖一栋新的火车站，好不好？都还没看他的设计，他只是想说要把产品盖个新的，好不好？我猜啦，不要说台北市的居民，可能全台湾居民有1半以上都会跳脚说不。那之所以说不的原因是什么？因为台北火车站那边30几年了，它已经变成了台北人生活的一部分，甚至变成台湾人生活的一部分。因为大家都应该都有经过台北吧，所以那样子的空间，那个历史记忆，那样子的一个氛围，如果整个被铲平拿掉，其实是一件蛮可怕的事情。所以同样子说，好像我在我家住的好好，结果我家把音乐都被拆掉，大家都很出去抗议，道理是很像的。那但是如果机能上面又不符合的时候，就是人已经运量过多，然后空间过小，那该怎么办？所以其实我的建筑师有很重要的责任是说，你要在这当中取得平衡，新的机能需求，旧的空间的氛围之下，要保留所谓的场所精神，必须要符合新的空间使用机能。所以中间会有一些微调，达到尽量让大众满意，因为绝对不可能100%大家都想怎么说，是未来可能的事情。好，那下一个，那再来，其实我觉得我们大家做到场所精神就可以了。但是如果你还有更厉害的话，你可以再解决一件事情，叫做时代问题。所以时代问题只说，譬如说今天台北已经非常拥挤了，那这个拥挤的过程当中呢，青年都没有地方住，然后房价很贵。那经过这10年酝酿，其实变台北的一个毒瘤，而且好像也没什么可以解决得了的这件事情。那它已经变成现代的台北的一个青年的问题，因为它房价太高，大家都要住在林口啊，甚至桃园，还有比较郊区的地方，每天光是通勤都1个小时。那到底我们为了这个小时付出了多少东西？其实是一个国家经济力的损失。大家每天都在开车通勤2、3个小时，这样子生命耗费浪费，国家就不会进步的。所以其实我觉得建筑师有要思考更深一层的问题。那假设你有机会碰触到这样的议题去解决它的时候，其实有位教授、有位老师他提出一个很棒的想法，其实他是董书章教授，交大的教授，他有提出一个新颖的概念，说其实台北现况就是很多顶楼违建加盖，而且是出租。那为什么不修改法令，让这些顶楼加盖出租的住宅都合法化，重新好好的整修，制定一些防火结构的一些规范，让它可以适合所谓的青年去居住。那这样子的话，是不是同时有
建筑设计又同时有它背后的一个计划在。计划是什么？解决台北市年轻人找不到房住、太贵，或者搬去郊区住的一个课题。让他们在市中心住，就可以很快的上班，这样整体台湾的，应该说整体国家的经济的时间不会耗费在这种无谓的土地上面。那举几个例子好，其实所谓的巴黎大道、水晶宫、故宫、马赛公寓，还有维拉小报，其实都是有它时代背景意义。所以它之所以可以成为被大家所熟知、能想的历史建筑物或者经典建筑，其实它有它背后的一个逻辑在。那我稍微讲一下，就是巴黎大道，它其实巴黎在没有大道前是一个很拥挤的旧的城市，然后有瘟疫、失业率，有时候犯罪率很高，因为这种巷子狭小。容易犯罪，警察难找到犯罪在哪里，所以在那个背景下，就有建筑师或是都市计划其实提出我要大刀阔斧去斩一堆建筑物，开出一条大马路。当然，一定会有很两极化的反应，但是因应时代需求，所以去做了。而且做的时候，他同时做了马路，他并且也做了什么卫生下水道系统，所以他同时解决了当时的高犯罪率跟当时的一些生活的瘟疫的疾病的问题，所以巴黎大道会比所谓的其他的城市的大道更有名气，是不只是漂亮，它其实是有解决那个时代的背景，然后一直沿用到现在，所以它值得被纪念跟学习的。然后水晶宫包各位知道不知道是哪一个？就是好像在17、18世纪有个万国博览会。然后万国博览会呢，那个时候就是招标要请建筑师画图嘛，可是以前都只有实照或是专照，然后时间也短，所以没有建筑师有办法接这个案子，没有营造厂办法去盖这个建筑物。可当时就有一个所谓的体院建筑师，还园艺建筑师，我不知道，他专门做什么？做温室的。他就画了一个温室设计草图，然后就来投稿，而且好像时程跟工法上面都还蛮符合需求的。其实讲白了，就是一些钢构跟玻璃搭一搭就结束了。可是它解决在那一年，因为时程来不及，所以没有用砖造，没有实造，因为以前的西式建筑物都是砖造实造，没有人用什么钢构玻璃这种没有。他提出了这样的想法，解决当时的一个比较大的活动或政治活动的一个历史背景在，所以水晶宫会这么有名，是因为它不只是所谓的比较新的构法，它同时也是那个时间点出现的一个问题，它超越了全球建筑，想到了一个不一样的解决方式。然后罗浮宫大家应该也是蛮耳熟能详，就是它之所以做了一个新的三角形的金字塔玻璃入口，是为了解决什么？其实罗浮宫两大问题，一个是入口太小，一个是典藏量不够，所以他做了一个当时全巴黎都反对的一个复古意象，但后来发现好像在经过一些辗转，其实巴黎也接受了这样的一个围墙，也后来变成一个蛮喜欢的一个他们最爱的地标之一。所以它不是只是好看，而且其实当时也没有人觉得它好看，是因为巴黎人知道贝聿铭是华人，而且三角形是什么？金字塔是什么？是埃及的文化。然后那个时候贝聿铭说服他们的，其实贝聿铭开始说服不了，是当时法国总统非常挺这个设计，所以因为挺这个设计，差点被那个当时巴黎的炮轰下来。可是那时候经过了许许多多的波折之后呢，后来历史真的是历史，经过实践才办法证明你的设计是好的。那马赛公寓其实就是一个很拥挤的小宿舍，用现在眼光看起来会不知道它到底是有名在哪里。它有名在两个东西，一个是当时都市化，因为工业刚革命嘛，所以人口越来越往都市集中。那人口往都市集中的同时呢，一定小平房一定不够居住。所以当时马赛公寓就是用一个所谓的船的意象，当时已经有大那个游轮，然后游轮什么下面全部都是几百间的套房，让当时的员工或是当时的旅客去居住。他用这样意象去做马赛公寓是什么？下面垫高，然后上面就排了紧密的拥挤的公寓，解决了当时的所谓都市居住的拥挤的问题。当然也不是只有如此，其实当时在RC照在当时算是一个比较先进的技术。所以他这样先进的技术，这个解决当时的问题，所以他之所以会被留下来是这样的原因的。好，很快。那基本上这个计划分4个，我觉得课题内涵、就是手法跟愿景。课题就是题目给你的东西，
内涵呢，其实你必须要去思考，这些多阅读、多想、多聊天、多讨论，你才要知道到底一支笔它背后到底包含什么，一个空间背后包含什么东西。其实就是所谓的做企划了。你要做一个好的企划，你要怎么思考所有这些方面。那对于课题内涵，你必须思考你有什么样的歌手法。那最后我们希望有这样的歌手法才可以越存在。好，其实这个就是一个基本的论述过程啊，就是我有出一个题目叫文化创意基地跟博物馆结合。那它的对二手包含的东西，文化创意的基地它必须生产，然后设计博物馆就负责所谓的展览，然后让生产跟展览以及出售可以同时间的结合。然后最后我想法是一个康赛的，其中要提醒康赛就是对手法的最主要的叫艺术派，所以应该希望有一个共同制造工作创造这个题目给了，那有10年4年的计划。那最后就是我自己所写的一些思考流程，就是你从原料、从共同工作、从投资者、从展出界面、从场所精神、从最后你的运输跟文化推广，去找出一个循环的一个系统。那最后画了一个图，主要大概是这个样子，就是我有起点，我有中间有一些类似于运输带的影响，然后希望借由制造公司共同通道去做一个想法的回应。那这一题好像是不知道3年内的一个公高考题嘛，就2级公高考的一个文化展示馆的题目这样子。好，那就谢谢各位。谢谢。谢谢这5位建筑师。那我们接下来时间是提问，那请那个5位建筑师小广哥、阿雄、玉群哥，还有那个蔡老师，我们到前面，那就是开放给就是各位同学来发问这样子。对。对，那就是请各位同学踊跃发问。那在这段时间，我先跟大家讲一下，请问一下，大家都是台中读书会的那个群组吗？都有加入台中读书会吗？有没有人没有加入的？哦，那有加入的，今天有来的，先帮我刚刚有留言嘛哈，先帮我就是打2个字签到在里面，因为我之后会发那个就是一个那个文字的那个。就是要请大家写那个意见回复单这样子。那我在哦，好 ，OK， 那对啊，就是请大家先在那个麦上面写那个签到，我再把那个意见回复表就是传给大家，这样子。好，谢谢。那我们请大家赶快有问题的话，赶快问建筑师。直接举手就可以提问。应该还蛮多人有问题的吧？比如说结构啊，或者是设计，或者是铺地啊。对啊。都没有吗？我们5点就要结束了。好，那不然我先请小英哥很热心，他愿意提供我们那个就是接下来读书会那个7月份的那个场地的，就是愿意借给我们场地这样子，而且是就是没有费用的这样子。各位大家好，其实这边也有一些同学是我们那个中师署是那个陈明腾老师放逐署的中部的这边，那因为陈老师很照顾我，所以我也免费提供教室给那个陈老师上课使用。那还有一个就是因为陈老师呢是讲混电，那我们必须有一些逗讨去解释他在讲什么，所以我们有成立中师署读书会，那我们也运作了3、4年。那后来也是因为有学员也跟这边
也有其他的读书会，那也把这个讯息给我们说，我们在中南部地区还做得不错。那我是希望说，只要年轻学子愿意学习，那小英哥这部分一定会全力支持。好，那当然不是只有7月份了，过年后就可以，到我们那个宗师塾读书会里面来参加我们的读书会。好，那为了这件事情呢，我还改名字，不叫宗师塾读书会，叫做建筑人孕育场，就是补两个所在啦，就是补那个建筑人，不一定是建筑师，只要是建筑人、建筑职人、建筑志愿人，通通可以来我们的读书会来接受磨练还有接受很多的讯息所以就是说不限于7月份，只要愿意借，开口就好。那我会想办法就整理场地，我会把它打扫干净，那就可以使用这样子。好，那欢迎大家学习。那第二件事情，让大家看一个血淋淋的例子，请大家称我叫做差劲建筑师。我结构59分，差1分，就考上建筑师了。好在还有1年，就大家还好，我今天就难过了。好，当然了，也要感谢我叫小管老师还有那个，我再寄那1份给你好了。提问了。那个马上提供那个结构怎么念怎么弄，马上都提供资料给我。那一则是肛温，第二个是水晶棺，为什么这种东西不要在1年前让我知道？不然我就跟大家坐在一起。你看还有一个。建筑师有建筑师执照跟没建筑师执照，就是安尼，人拢坐伫遐，差就坐伫遐安尼拢坐伫遐，你差甲我差1分，遐咧，他们就坐在上面，就是勉励，坚持。当你要懒惰的时候呢，你就继续坚持。看连续剧看到很无聊的时候，就翻一下结构，只要那个 n 等于1什么的东西加1分，只差那么选择题1题，我就过关了。但是我就很懒惰，我就想说去睡觉好了就这样子完蛋了所以就是说还是希望说大家努力的用功那就正如前面几个老师有讲到的，考建筑师考上建筑师只是一个门槛。